说着吴侬软语的南方妹子能炫了碗这太过瘾了吧这！一片1斤啊！什么叫吃大肉？这个叫吃大肉。到南京的第一天，先炫顿大肉面，个真好看这个。南京蓓蕾街，山东大门，勇闯南京。跟着我，教你吃上这大油面。你先走。怎么了？谁先走谁掏钱啊？对。漫步河边，老小区，风景这边多好，老南京的味道，还能看景呢。沉浸式感受一下，拿着来，我下去游2圈。来，走，我去。严禁游泳，别下去，不让下去。对，不能下，看看就行。吃面，是这，还能搁河边吃，这个位置好，咱俩坐这儿。咱俩坐这儿。你忘了咱们搁那上海的时候靠河边加500。这有人吗？没人，我们坐这儿行吗？哎，稍微一等，他们都说咱就是一听这稍微一等就是山东人，别的地儿都不说稍微一等吗？我是山东的，山东是吧？哎呀，往北就是山东了，那咱都一家人。我坐这儿正好。啊呜，哇，人家上大肉面了。哇，这么厚啊！这就是现剁的大肉，真带劲啊！太带劲了吧这一片有多少？ 1斤，一片1斤啊！1斤多。有时候还1斤多，太扎实了吧这！哇，什么叫吃大肉？这个叫吃大肉。小姑娘也吃这个吗？上次一个四川小姑娘15块，多少15块。 5块。姐，你就捡捡那板上肉渣子都够你吃的了。这每天能消耗多少斤肉300斤。300斤？300斤，一头猪，纷纷围观呀！你看，太帅了。哎呦，哇哦！一般都吃什么样的面呀？三鲜炒面2个3鲜炒面，然后加大肉。 ，2个三鲜炒面加1块大肉。就加2块，一人1块。好，你们应该吃不完。可以的，没事儿。哇，哇太带劲了这！天哪，这就是南京的大肉面。这太大了吧！吃一碗，吃不完。 2个人都吃1碗，他们平时？那我姐一点吃不上啊！你看看这个肉，哇，都拎不起来。哦，我天哪！就这一块也都挺大的，老厚了，你瞅着，2厘米见方。咱这往这一拍，这哪是南方伙食啊？就我那南方细软的萌妹子啊，说着吴侬软语的南方妹子能炫了碗这？我先浅尝一口。香。您吃的也是这个吗？我不吃，我吃的是3鲜板面，这个过瘾，我也不咋知道。太扎实了，又扎实又过瘾。满嘴流油吃的。搞了一碗蒜，吃肉就得配这个。人有甜蒜，甜妹儿都吃甜蒜，老妹儿哪是那？你是？还有半块。我的肉可是不多了呀。你就说这大块肉的话，是不是这普通面馆能做5碗面了？得呀，肥瘦相间的5花3层。哎，就这才好吃呢。哎呦，太上头了！我在那看师傅剁肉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上头了，想吃生的那会儿，想抓肉吃了已经。已经演练吃了好几碗了。你知道这玩意儿多过瘾吗？就那种红烧大肉块，就是又软又烂，再来上口酱，更香了。没了已经。只剩面了。人家这个好多人就单独点了1碗面，因为这个面里面料也很多。你看有煎蛋，还有猪肝，还有丸子，还有皮肚，特别丰富。对，料就特别丰富。人家好多人就点1碗面，然后几个人合吃1块肉。哎呦，挺精致的哈。这个面26，单加1块大肉30。哎，这个肉比面还贵。这家大肉面特色就是这个3鲜炒面。咱也尝一口。干啊，看出来是真干呀。但是它你看，每一根面条都裹得油润油润的，很有滋味。它这个面是甜口的，但是酱上那种甜口，这个面已经吃差不多了。啊，这么多料！看你吃我就饱了，我能退下了已经。这块肉毫不夸张的说，是我1个月的肉量。不吃就下桌吧，真的。
我一直以为南方的朋友就是比较细致和精致，这么粗犷的大肉片，从来没有想过它出现在南京啊。这个大肉片啊，虽然别看它大又厚，都入味了，而且它这个面吧，是那种干硬的面，虽然很好吃，但是它真的很扎实，非常扎实。2个人112，在南京炫了2碗面，来了都吃啊，得吃。尝尝，加上那大肉啊，哎呀。